你好，欢迎你。这两天啊，紫金矿业大老板陈景和结婚的话题热得发烫。其实10年前啊，紫金矿业就露了大脸，电视上有影，广播里有音。现在说说我了解到的陈景和紫金矿业。陈景和啊，现任紫金矿业集团股份有限公司董事长、总裁、党委书记、总工程师，中国矿业联合会主席团主席，中国黄金协会副会长，福建省总商会副会长，福建省第十届人大代表。陈景和啊，还是中国工程院院士增选有效候选人，搞不好很快就是中国工程院院士了。这个院士啊，我们觉得挺高大上的，能当上的都不是一般人。但是我听一个朋友说，他单位有一个人啊，水平很一般，人品也不怎么样。那个人呢，都是院士候选人。我朋友说，如果这样的人啊，都能申请当院士，是院士候选人，那院士呢，也就不怎么值钱了。陈景和啊是恢复高考的第一届大学生，他在学校学的就是地质专业，工作后啊学以致用，从事地质勘探，参与到紫金山金矿普查项目中。1992年啊，陈景和辞掉了自己作为福建省地质局最年轻高级工程师的铁饭碗，主动申请去了紫金山金矿所在的上杭县矿产公司，出任总经理，自己开发紫金山金矿。百度百科上是这样描述的，现在啊，百度百科是从正面的角度来说，陈景和是紫金山金铜矿的主要发现者、研究者和现场勘查负责人，对紫金难以割舍的情结，让他在完成紫金山的勘探工作后，已然放弃大城市和条件优越的工作，来到贫困的山区县，走马上任，职工只有76人，总资产仅351万元。靠买卖零星矿产品度日的上杭县矿产公司经理。1993年，由上杭县矿产公司改组而成的紫金矿业公司开始对紫金山进行开发。按照设计院要求，紫金山矿床进行全泥轻化，预算总投资需2900万元，这对于当时的紫金来说几乎是天文数字。最终，陈景和为受限于南方潮湿多雨，紫金山地形险要，不适合采用堆进工艺的常规判断，根据紫金山金矿的矿石特点，大胆选用了投资额低、生产成本低的堆进工艺，用700万元建成了年处理矿石5万吨规模的矿山。之后，从1996年到2000年，紫金山依靠自身发展的积累，进行了2347技改，迅速做大做强，成为中国单体矿山保有可利用储量最大、采选规模最大、黄金产量最大。矿石入选品位最低，单位矿石处理成本最低，经济效益最好的黄金矿山。在陈景和看来，紫金矿业的壮大与发展在情理之中。他说，人们把技术神秘化了，其实有些看似很复杂的东西，把它弄明白了，与生产一结合，就显得很简单。这前面这个是百度百科上的，从正面的角度来描写陈景和。百度百科上还有很多。看起来都有些肉麻，对陈景和极力吹捧。但是这里注意啊，设计院的方案啊，是为了保护环境。这个堆进工艺啊，不是新东西，大家都知道这种方法成本低，但是污染环境。所以说啊，设计院那些专家不是没想到堆进工艺，而是为了保护环境，不想用这种方法。但是这个陈景和他就不走寻常路，不顾对环境的污染，他就要这么干。然后看下面这一段，下面这一段也是从百度百科上来的。现在百度百科又从负面的角度来描述这件事了。百度百科上是这样说的：在专家可行性论证报告中，紫金山金矿被给予品位低、投资大、风险高、开发价值极小的结论。设计部门估算，紫金山金矿一期开发投资至少要2900万，但陈景和只争取到了350万银行贷款。已做过小规模实验的陈景和开始了平生第一次冒险。将传统上只在北方干旱平坦地区使用的黄金提炼工艺堆进法引入多雨的紫金山区，用氢化钠溶液胚磷破碎后的金矿石，再收集含金溶液提炼黄金。这一尝试不仅急剧降低成本，使原先没有开采价值的低品位矿从石头变成了宝贝，具有了开采价值，而庞大的紫金矿业帝国也就此崛起。但使用这一方法，黄金在提炼过程中会产生含剧毒氢化钠的废水和含金属的毒污水，通常要集中处理，否则就会严重污染环境。
上面这一段啊，也是百度百科上说的，这就是从负面的角度来说这件事了。所以说，陈景和搞紫金矿业，完全就是不顾环境，不顾老百姓的整体利益，他就要这么搞，污染环境他不在乎，他这样胡搞不出事才怪了。下面又是百度百科上的介绍，百度百科上是这样说的：福建紫金矿业紫金山铜矿事发场，2010年7月3日发生铜酸水渗漏事故。事故造成丁江部分水域严重污染，9100立方米废水排进丁江流域，沿岸及水库的养殖业遭受灭顶之灾，约400万斤鱼被毒死，当地居民不敢饮用自来水，靠买瓶装水生活。紫金矿业啊，直至7月12日才发布公告，瞒报事故9天。更恶劣的是啊，紫金矿业啊，给媒体和记者汇款，试图让他们不要报道污染事件。陈景和做事就这样，根本不在乎、不关心别人的利益。紫金矿业啊，当年的污染事故啊，也像现在陈景和的婚礼一样，成为大家讨论的热点问题。当年公司副总裁、紫金山金铜矿原矿长陈家红因涉嫌重大环境污染事故罪被公安机关刑事拘留，陈景和本人啊没有受到丝毫影响。这件特大污染事故，要不是因为这次突破年龄界限的爱情，绝大多数人也想不起来了。紫金矿业危害环境和人民生活的劣迹还有不少，比如啊，2007年紫金矿业收购湖北新丰矿业后，为了减少环保投入，改变生产工艺，造成污染隐患。2006年底，位于贵州省贞丰县境内的紫金矿业贞丰水银洞金矿发生溃坝事故，尾矿库中约20万立方米含有剧毒氰化钾等成分的废渣废水溢出，下游2座水库受到污染。2008年2月。紫金矿业便因存在不良环境记录而成为首批绿色证券政策中10家未能通过或暂缓通过的企业之一。2009年4月底，紫金矿业下属的位于河北张家口崇礼县的东平旧矿尾矿库回水系统发生泄漏事故，引起部分当地居民呼吁坚决取缔。同年年底，福建龙岩市环保局接连收到2封投诉信，称紫金矿业污染5坪下村村矿区水源非常严重。连池塘的鱼都死了。2010年5月，因为存在严重环保问题，尚未按期整改的情况，紫金矿业再次被国家环保部点名批评。2个月后就发生了特大污染事故。陈景和是市值1500亿的上市公司董事长，他还有2个好兄弟，一个是厦门首富克希平，一个是福建首富陈发树。陈发树有点知名度，曾经是唐骏的大哥，唐骏就是那个打工皇帝，曾经说过自己的成功可以复制。陈景和、克希平、陈发树三个人的主要财富啊，都来自紫金矿业。紫金矿业啊，开始是上杭县的国有企业，后来通过几次改制，现在也不好说他到底是谁的。这三个人啊，在中间各种操作，国退民进，持有大量股份。紫金矿业上市后，三个人又疯狂套现。那陈景和现在到底是什么身份呢？他是公司董事长，说明他是商人。他又是公司党委书记，说明他是官员，党的干部。以前大家说官商勾结，但现在啊，官商勾结这种说法、这种玩法有些过时了。就是窦文涛老师说的，人家又是官员，又是商人，官商一体。看陈景和的经历和所作所为啊，感觉钱兵啊不是他的对手，占不到大便宜。毕竟像邓文迪那样手段刁钻的女人很稀缺。我又胡思乱想了，去年陈景和发文悼念发妻。字里行间情深意切，说明两人感情至深。估计啊是钱兵缠着陈景和的。陈景和娶钱兵啊，肯定不是为了寻找真爱，都63岁的老头了，说自己是在寻找真爱，那就太搞笑了。那他是图钱兵的长相了？如果图长相啊，那他为什么不找个更年轻漂亮的？钱兵38岁，他完全可以找18的。当年康有为60好几了，就找18的了。我突然啊有一个很阴暗的想法，钱兵啊会不会是一个幕后人物或者幕后团伙的一枚棋子，一个道具？所有眼前这一切啊都是针对陈景和的一个局。今天就说到这里，感谢订阅我的频道呀，谢谢。